看这位饭也煮好了，可以看一下，正好是用了50分钟。这
就是我今天刚刚煮的饭。我是真的用的只有50分钟，只是刚刚最后1分钟没有拍到，哎，好可惜啊！这个呢，我就再等一下空闲的时候，再把它的核给去掉。好，那今天呢，就是我这个买菜回家预处理的一个进化版3.0版的一个备餐的分享。那还有就是之前我终于能说话，那就是这之前那个包心菜、卷心菜的根，那这个根千万不要扔掉，可以用它用来醋来腌一下，会特别的好吃。所以我会把它收集一下，然后软的部分呢，我就用来炒菜。那好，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对你有所启发和思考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哦，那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哦，对了，这个垃圾袋其实还可以用的哦，不是扔掉，它是个垃圾袋，你直接就可以去换掉了。因为之前的垃圾袋满了，那你直接换掉，就不用明天再换了。好，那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